这 U 机打开除臭报警，有报警155的，也有报警97的。在使用中也会出现这样那样的报警。很多友友们在遇到报警的时候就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今天正好我的 U 机也出现了报警，借此机会给大家分享一下 U 机报警解除的一个方法，希望能够帮到大家。想了解的友友们，给我在屏幕上来一个弹幕666，建议大家收藏起来，以免日后想看的时候找不到了。首先我们打开电脑，点击开始菜单，所有程序 UGS 许可，打开这个文件，然后我们检查下面的选项有没有不对的地方。接着我们点击第3个按钮，选择上面的一个选项，这个地方一定要打勾，要把勾选上。点击 Stop Show， 等到下面显示 Stopping Show， 我们再点击 Start Show， 等显示许可证完全停止，这个时候就可以了。现在我们重新打开软件试一下，看一下还会不会报警。不会报警了，成功的打开了。关注不懂的评论区留言讨论。长按视频下方的点赞给我强烈推荐，快来试试吧。